就听着像车头的，尤其是驾驶座这附近，扑通扑通响。走赖路响。哎对，就走那小坑上才响。上回搁4S店才给我抽了，你说4S金雕还是响。这是关啥的？那个平衡杆嘛，你落来的时候平衡杆。哦，有跟上它响了。我拆掉看它有关系。不是它的话，我怀疑都是减震。哦，减震有时候吱扭声音不一样啊。这是夸特的。夸特的，有可能减震。不是这个地儿。我开了出去试。现在老板要开车出去上路看一下是哪儿响了。好像就这声音。哎，就这个。它压腰吧，都在这个。都有声音。压腰口动也都有，我那车声音还响的。哦。啊，就我那就是我找它的减震到底了。啊，就那个声音。哐响。啊。就这气儿啊，就这气儿啊。它是啥声音？它是也是弹簧积压那个声音。它撞击的声音。撞击的。人家撞击这个音儿。哦。人家后边也有。哦。反正我做这枪那么牛的。那边没压腰，我一到脚那边。哦。银子也不大，一把会儿还能使不出来。还是那枪有点声音，这枪相对安静。这过减速带会不会叫？比如说这个减速带憋气的那没减速带，你会不会叫哪个棍不够减速带？这一个棍压不减？有时候会，不过情况不多。我搁网上看过，说的不叫正好劲儿，所以一般情况下避免叫它一边不压。在修车店里给车升起来检查一下，没发现问题。老板又亲自开车上路跑了一圈，也没发现问题。那种异响，老板说是减震的声音，属于正常。检查完没问题，也就放心了。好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儿吧。